老板，别吃了，你会做西瓜快乐桶吗？当然会。吹牛，你要是会做，点赞的我挨个叫爸爸。啊，我走进你像雕金孤独的身怀，一意孤行忘记了全样的存在，你接近我却又把我推开，连错过都破坏。哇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，快叫爸爸吧。我就不叫，你能怎样？哎，你怎么哭了？爸爸，哎呦我的妈。